我觉得感觉好像快要可以定居在这边了。哎，还是我就固定在这边唱歌好了。就是你们每个周末来看演唱会有没有？最好是，就我每天在这边等，没有人来有没有？有人穿的跟我一样，哪里？这是出场的衣服，迅速制作起来了。Oh yeah！ 金光的要松绑，压抑的要解放，在忙也来日方长，开心没有限量，在苦中为缺氧，快乐更领养，今夜把所有伪装统统都清场。